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由 MindSphere 推出的 Android 高级 UI 控件视频课程。我是本套视频课程的讲师超哥。本节课给大家介绍的是使用 Android 5.0新增的系统控件 RecyclerView 替代 ListView。RecyclerView 是 Android 5.0中新增的系统控件，它可以作为更加高级并且灵活的 ListView 版本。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RecyclerView 与 ListView 相比有哪些使用上的要点和变化。先看这张图，大家可以看到，与 ListView 相比，RecyclerView 多了一个 Layout Manager，也就是说多了一个布局管理器。接下来，我们就来具体的看一下这个布局管理器有什么作用，并且这里的 adapter 与使用 ListView 时候的 adapter 又发生了哪些的变化。好，我们逐一的看一下它的使用要点。当我们使用 RecyclerView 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指定 adapter 和 Layout Manager。对于 adapter，我们要继承 RecyclerView 里面的这个内部类，就叫 adapter，并且重写其中的这三个方法。关于 layout manager，系统提供了三种内置的 layout manager，分别是 linear layout manager。Grid Layout Manager，还有 Staggered Grid Layout Manager。当我们使用 List View 的时候，我们可以使用 View Hold 这个模式，避免创建重复的 View。而当我们使用 Recycle View 的时候，我们必须要使用 View Hold 模式，也就是说，系统对这个模式进行了强制的规定，我们必须要使用。使用 RecyclerView 的时候，它可以简化大量数据的显示和处理。由于提供了 Layout Manager，这个 Layout Manager 呢，它可以用于定位 Item Views，它可以用于决定何时重用不再可见的 item views，而且呢，系统提供了默认的动画，可以用于 items 的添加和删除等操作。此外，我们也可以自定义 layout manager 和动画。如果我们不想使用系统给我们提供了这三种内置的 layout manager。我们就可以继承 RecyclerView 点 Layout Manager 这个类来自定义 Layout Manager。同样，如果我们不想使用系统给我们提供的默认的动画，我们就可以继承 RecyclerView 点 Item Animator 这个类，并且重写其中的Set Item Animator 这个方法来自定义一些动画。好，这就是 RecyclerView 的一些使用要点。接下来，我们就来编写一个 demo，来验证和实操一下这些使用要点。首先，我们建立一个 project。就叫 Recycle Review。 关于 RecyclerView 的使用，跟我们之前讲过的 Android 5.0新增的系统控件 CardView 的用法是类似的。在我们讲解 CardView 的时候，我们说官方文档中只提供了
如何在 Android Studio 中使用 CardView，并没有提供在 Eclipse 和 ADT 中的用法，因此在使用 Recycle View 的时候也是一样的。为了在 Eclipse 中使用这个 Android 5.0新增的系统控件，我们需要做一些准备工作。我们需要先建立一个 library project。好，我们再看一下之前我们在讲解 CardView 的时候总结的一个使用步骤，在 Eclipse 中使用 CardView。好，我们先按照这个步骤一步步来吧，再熟练一下这个步骤。首先找到 SDK Manager 的路径，SDK，SDK Actress Android 下面。当然，之前我们已经安装了最新版本的 Android Sport Library。Android Repository.com Android Sport。之前我们是使用的 CardView-V7 这个目录，现在我们是找到 RecycleView-V7 21.0.2。然后将其中的 a 点 aaa 重命名为点 zip 点点 ar 点 ar 重命名为点 zip。我们先拷过来。重命名为点 zip。然后解压，将其中的 classes 点 jar 重命名为 cardView-v7 点 jar。解压，将其中的这个 jar 我们重命名为 recycle-view-v7。点 jar。然后新建一个 library project，package 的名字，叫 Android Support 点 V7 点 Recycle View。全都是选择 API 21。把这两个勾掉，把这个 project 作为一个 library project。接下来修改 Android manifest 点 XML，我们把这部分删掉。然后第八步。拷贝刚才解压后的文件夹中的 values 点 xml，
这个是没有的，没有 values 点 xml，我们所以就不用拷贝了。然后再拷贝这个 recycle view 杠 v7 点 jar，粘贴在 list 目录下。并且把这个 jar 添加到 build path 中。第11步呢是配置 build path，在 order and export 这个选项卡中选中 recycle view 杠 v7 点 jar。选中，好，接下来就可以新建一个 Android Application Project，引用上面的 Library Project 了。我们新建一个 Android 的 Application Project 就叫 Recycle View。com 点 math edu 点 activity。添加到 math edu 这个 working sets 里面，建立一个 empty 的 activity，finish。我们呢引用 recycle lib。引用这个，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如何实现我们之前总结的要点。我们要新建一个布局文件，跟 list view 的用法是一样的。只是这个布局文件的根元素我们要改成 Android 点 support，点 v7 点 visit 点 recycle view，然后要规定它的布局宽度和布局高度都是 match parent。还要规定一个属性是 Android 的 Screw Bus 滚动条，它是 vertical 的竖直的。然后我们来规定，在这个 recycle view，也就相当于在 list view 中每个 list item 的布局。这个地方我们为了在布局文在代码中能够拿到这个空间，我们再给它规定一个 ID 的属性。就叫 recycle。view，然后再 new 一个布局文件，规定每个 list item，就相当于是 recycle view 的 item 的这个布局，根元素是一个 linear layout。
文件名就叫 item 点 fr。好，它的宽度是 match parent，但它的高度是 wrap content。然后我们给它规定一个 padding 吧，等于10个 DP。在这个每一项的布局里面，我们就让它包含2个 text view。分别是上面一行，上面一个 text view，下面一个 text view。text view，给它一个 ID。text view 一。安卓的布局宽度 match parent，布局高度 wrap content，给它一个文本的颜色，使用一个系统的颜色吧，安卓的 color。使用一个红色，给它一个文本的大小，25 SP，然后再拷贝一份，这个是 text view 二，颜色换个。蓝色，好，这样每个 item 的布局我们也定义好了。接下来我们就要把在这个 activity 中来使用 recycle view。我们先定一个实例变量。Private recycle view recycle view 把布局文件中的 recycle view 拿到，把这个 recycle view 拿到了。通常呢，我们要调用 m 这个 recycle view cycle recycle view。要调用它的 set head fixed size 这个方法。这个方法的作用是什么呢？如果已知内容的变化不会改变 recycle view。的布局大小，那么使用这个设置来提高性能，也就是说，每个 item 的项的内容的变化，如果不会改变 recycle view 的布局的大小的话，那么就可以调用这个方法来提高性能。好，
接下来呢，我们看看再定义什么啊？之前我们总结的要点也说过，在使用 Recycler View 的时候，我们看这个思维导图，必须要指定 Adapter 和 Layout Manager。所以我们要定义，再定义一个变量，叫 Layout Manager。Manager, I'm layout manager. 还要定义一个 adapter, private adapter. 里面的元素呢是 view holder。M adapter，然后我们就可以设置，给这个 recycle view 设置一个 layout manager。对于 layout manager 的话，系统提供了三种内置的 layout manager。我们如果简单的话，就使用 Linear Layout Manager 就好了。我们就 new 一个 Linear Layout Manager，然后给这个 Recycler View 它设置 Layout Manager。这样，布局管理器就设置上了。接下来就要设置 adapter。在使用 adapter 的时候，必须要继承这个类，然后重写这三个方法。因此呢，我们再建立一个类。我们新建一个包吧，叫 com 点 mathedu 点 adapter，然后建立一个 class 叫 my adapter，它要继承 adapter。它要继承这个类，然后重写其中的方法。我们还要给它指定一个构造方法。当我们使用 MyAdapter 的时候，把我们的数据、初始的数据，然后传递过来。为了封装我们初始 Recycler View 的数据。我们可以把每个item 项所对应的两个 text view 的数据封装为一个class，然后呢，把所有的 item 项对应的这些数据呢，每一个 item 项对应的数据都放在一个数组里面，也就是说一个对象的数组。我们先定一个构造方法。MyAdapter，它的参数呢是一个数组，是一个对象的数组。那这个对象呢，它用来封装每个 item 的两个 text view 的数据，所以我们这个数组名就叫 item object，然后 my data set。首先定一个
这里变量，item object m data set m data set 呢，就等于 my data set。当然，这个 item object 我们要定义啊，再重新定义一个类，先定一个包吧。叫 com 点 math edu 点 model，再新建一个类，类的名字呢就叫 item object，它用来封装每个 item 对应的两个 text view 的文本。啊，所以我们定义两个实例变量。第一个实例变量呢是第一个 text view 的文本，第二个实例变量是第二个 text view 的文本。然后添加 get set 方法。然后导入进来，啊，构造方法它是没有，它是没有返回类型的，只需要一个 public。然后我们看看如何重写这三个方法。对于 get item count 指的是这个 recycle view 里面所有 item 的个数，所以我们只需要返回数据集的长度就好了，因为我们把所有的数据都封装在这个对象数组里面，每一个对象都代表一个 item。所以这个数组的长度就是 item 的个数，m dataset 点 length。对于 onCreate viewholder，它指的是在创建 viewholder 的时候要做哪些事情；onBind viewholder 呢，是指在绑定 viewholder 的时候做哪些事情。我们前面再看一下这个思维导图。当我们使用 recycle view 的时候，必须要使用 viewholder 这个模式啊，它不像在使用 list view 的时候，viewholder 模式只是一个可选的。为了使用 viewholder 呢，因此我们还要定一个 viewholder 这样一个内部类啊，public static class。定一个 viewholder，它呢继承这个系统里面的这个 viewholder，它继承了啊 recycle view 的 viewholder。我们为了命名的这个方便，我们把这个地方改成 my adapter 点 viewholder，这个地方改成 recycle view 点 adapter。保存。看还有哪边有错误？viewholder 好，在这个构造方法中，我们看做哪些事情。
在这个勾的方法中，in view holder 它是用来，从这个字面意思上看，它是一个 view 的 holder，它用来承载 view 的。那这里的 view 呢，就是指的每个 item 的两个 text view。因此，我们把这两个 text view 先定义出来，啊，public，啊，public。text view，m text view 一和 m 和 m text view 二，而这个参数 item view 呢，就是指的我们在这个整个布局，它对每个 item 的布局所对应的那个 item view，m text view 一呢，所以它就可以是通过 item view 啊这个参数，调用它的 found view by id 这个方法来找到布局文件中的这个 text view。同样，text view item view 点 found view by id r 点 id 点 text view 二，这样 view holder 我们就定义好了。接下来就是在绑定 view holder 的时候和创建 view holder 的时候，我们看看要做哪些事情。在创建 view holder 的时候，我们就要去加载每一个 item 所对应的那个布局啊，然后得到item view 啊，这个 item view 呢，一会儿也就是说，它要在创建的时候首先要得到并且传过来。所以这个 item view 就是每个 item 的布局所对应的那个 view 项，这个是它是怎么得到的呢？我们是在创建 view holder 的时候得到的。我们先定一个 item view，它呢就等于。layout inflator 点 from 第一个参数啊，其实 view group 其实它指的是 parent 啊，我们这里给它改一下，为了这个方便。第二个它是整形，它其实代表的是 view 的那个 ID 是 view type 啊，所以这样的话我们。这个变量名就贱名之意啊，parent 点 get text context 点 inflate 第一个参数 resource 呢，它指的就是每一个 item 的布局啊，我们就是 item 点 xml 那个文件。第二个呢，root view group 我们可以规定为 false。然后我们就可以 new 一个 view holder，new 一个 view holder，把这个 item view 呢传进来。啊，也就是说，哎，这个 item view 传进来，并且把这个 view holder 返回。也就是说，我们去解析我们定义的每个 item 的布局文件，然后呢，解析出来得到一个 item 的 view，把它作为参数传递给 view holder 的构造方法，这样 view holder 呢就会去把所有的这个 text view 然后保存起来。它来决定如何
重用可见的那些 item，从而提高性能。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哪个地方写错了？第二，inflate，false，整形，R 点，apparent false。啊，这个有要三个参数，PINT。好，这样就可以了。那么在绑定 ViewHolder 的时候呢，它就要由 Layout Manager 来决定如何把那些可见的 item 显示出来。同样这个参数我们也改一下，这个 ViewHolder 呢，它就是一个 Holder。把它改成一个贱名之意的一个变量名，这个它代表的是每一个可见的那个项的位置。因此在绑定的时候，我们就要调用 hold 点 mText1，先把对于两个 text view 来说，先把 text view 一拿到，给它设置一个文本。那设置的这个文本呢，就是因为它当前的位置。我们已经知道了，所以这个文本呢，就是数据集里面的 data set 里面的这个位置，它对应的那个对象，然后再调用它的 get text 一，这样 text view 一的文本就设置上了。同样。对于 text view 二来说，也是先得到对应的这个位置的一个文本，然后给它把这个文本设置上。这样，我们就实现了我们之前总结的要点。看看我们还有哪些要点没有用的。好，至于如何提供自定义的 Layout Manager 和提供自定义的动画，大家可以回去自己试一下。我们看看还有哪些工作没有做。在 main activity 中，我们这个 adapter 已经定义了，但是我还没有给 recycle view 设置 adapter，对吧？那设置 adapter 的时候，大家看 my adapter 它有一个构造方法，有一个参数，是 item object 的数组。因此，我们先要把这个数组定义出来。Private item object，比如说它是一个包含100个元素的一个数组。My data set 等于 new item object 100。那这里呢，我们先给这个数组初始化。i0 i 小于100 i 加加，new item object 先给第一个，先调用 set text 一。第一个 text view 的文本，比如就叫 item，再加上 i，再加上这个杠 text 一，第二个 item 的文本就叫
item i 再加上 text 二。这样设置完两个 text 的文本呢，就把这个 item object 添加到数组中。item object 这样数组我们就初始化了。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你有一个 my adapter。并且把这个 my adapter 作为 recycler view 的，把这个 m adapter 作为 recycler view 的 adapter，m recycler view 它设置 adapter 就是这个 m adapter。My adapter. My adapter. 'm dataset. 是这个。看看哪个地方出错了。My adapter 这个 view holder 应该是 my adapter 的 view holder。好，这样可以了。把没用的包删掉。好，我们接下来运行一下这个程序。好，大家看，是不是类似于 list view 的效果？总共100个元素，每个 item 呢都包含两个 text view。好，本节课就给大家介绍这些内容，谢谢大家观看，让我们下节课再见。